哪里头呢？俺看手机，调北玩看手机。咦，这啥呀？面条儿啥呀？什么面条儿？面条儿。是吧？啊？看到喝药了吗？啊？看到喝药了吗？看看。嗯。不这呀？做了吗？啥？粉丝没发成吗你？还问？还有吗？哥，啥了？干。得发可长时间了呀？你发多长时间？搁这泡着，搁这滚悠。再使劲煮一会儿。有手机了？啊？手机啊？我不电还装上了。那对吧？手机。我充充电吧。那说，刚才又说啥了？又说坏话了。谁说你坏话？你干啥说？还背着我。我哪你不跑到门儿说的？谁背着你？背着你？你吃的啥呀？那饱？吃火锅，吃。跟这还？你管我？烦人。咋了呀？烦人！注意说话态度。我说话咋了？咋了？这啥？你管我事？我还没喝药嘞。我感冒咋喝药了？你感冒是啥意思？给你不是在这写着了，喝了这感冒药不能同时再喝这呀？你喝感冒药了？肯定了呀。喝的啥呀？这不是啊？你咋了？咳嗽啊？咳嗽？啊，你不知道吗？不是不愿意喝药吗？别喝我咋弄吗？咳嗽的都难受死了。喝梨水呀。不想喝。咋不想喝？喝梨水。喝那又不治，喝那哪了？啊，就是一边是这酒，一边是感冒药，你还咋弄了？那你说这药咋弄的？分母上咋说的？不能同时服药。不是啊，你看。啥？这不写着了。啊，不能同时服药。啊。你说这哪个？这喉咙的药喝了了是吧？是吧？肯定不喝这，我咳嗽的可难受，咳嗽想可恶心。所以说喝了这药之后了，我很想是喝这不喝，所以说我拿着看着他写啥呀，能喝不能啊？那不能喝了，那不喝呗。不能同时服用，你又喝了这啥呀？这咳嗽药了，要不即刻停一喝，那没法儿。那咳嗽的你要喝了喝好，不是说的就喝一次都不喝了呀？哦，你这喝一次不会好，那要不能是不是停1天2天的？咱要治喉咙治好嘛，是不是？他这是下火呀，这是下火药。你都说的，明儿妈问你，咱妈问你，你说这喝药了吗？你说喝了，其实没喝，知不知？你都光要那先让喉咙治好说了，不是说的上面说明书上不是说的不能同时服用吗？是吧？那都先不喝这。那喝的得有这感冒彻底治好再喝这。你不是喉咙疼吗？你喝一次这再喝一次。你到底是喉咙疼还是感冒呀？就光咳嗽呀。那是这喝的这咳嗽药呀。那不喉咙疼是咳嗽是吧？喉咙反正喉咙就跟那个有啥东西一样。那不是可难受。这喉咙疼。又不流鼻子，就光咳嗽。咳嗽那不属于感冒。那属于啥？喉咙疼，不属于感冒。感冒是流鼻子、发烧、打喷嚏。你说话一劲。流鼻子、发烧、打喷嚏。要不都这2天了，是不是？这药了，那你要倒上它，你不喝你倒上它。你管我了，想倒了。还放在里边吧，放里边吧。这有啥呀？不喝都不喝呗。它是下火的，是不是？调药精的药。就是还有喝这还喝那，我到底喝啥的？一边是咳嗽，就一边治那个啥，就药精不调了，都成事儿了。不喝呗。烦死的。那不喝呗，不喝我要这药装去吧。停2天，中不中？啊？你咳嗽，你说喝的水不中？绿水我这正喝着，反正喝它也不是一时半会儿都不咳嗽了呀。咱慢慢的喝了。说的可轻松，这说话不腰疼。中吧，不想喝了不想喝呗。看见都够了。那我也没办法，是不是？药精不调，这买药花1600，是不是？也不能说。那谁老想要他感冒吗？不是呀，我也不能说的不喝都不喝，是不是？钱都花出去了，肯定要治别人治好吧，是不是？药院都怨俺妈。要肯定这不是，这肯定不能这同时药就一块儿喝吧，肯定喝的肯定对不好。怨俺妈，她让你喝的。刚才问了。不是因为你。刚才还问了呀，我喝这那个
跳跃警察约了吗？我说我也不知道，我去看看，是不是？有让呢，我在那说是喝了，中吧？啊？我停2天，你说中吧？啊，别生气，别生气，这没啥，别压力大，不喝就妥了。抱歉，不喝，等他不咳嗽再喝。放溜吧。好，等他不咳嗽再喝，中吧？这2天你都光喝那治喉咙的药吧，下火的是吧？阿莫西林你喝了吗？阿莫西林去火的。没啊。没？那喝。敢喝那吗？喝着你敢喝那吗？还馋呢。你这不治咳嗽了？你。我又不流鼻子，我就光咳嗽，为啥喝阿莫西林呢？下火呀。我咳嗽都还有火。对呀，中吗？不想喝就不想喝呗，喝点那下火好的快。喝你管啥呢？等会儿你装这杯子里，热的快呀。捂了都。啊？你也不嚼，你看咋地了？你捂了。没事，你回去吧。没事，你去屋里吧，看电视吧。我呢就让弄到杯子里边。你别弄这，弄这喝不成。放点糖，治咳嗽，吃吧。这治咳嗽。我放糖哪了？治咳嗽呀。没吃着。好吃吧？你尝尝。吃吧，我不尝。你咳嗽，我也不咳嗽。太屌，好吃。好吃，吃吧。多喝点水都好了。那天你还会给我煎鸡蛋吃呀？这是治咳嗽的鸡蛋。你说谁说的？别人嘛。吃吧，吃了不咳嗽。